出省也能享受胜似巴黎的海岛度假生活。独栋海边别墅，让你躺着看大海也太美了。就是这家随心民宿，我真的选对了。一起床，超大落地窗，面朝梅雨，蓝天白云，绿林大海，组合成了一幅会流动的画。步行1分钟就到海边，就是这一片超美的红壁尾沙滩。带上民宿免费提供的工具来赶海吧，风景好，位置好，去哪都近。到祖庙也就5分钟的车程，而且码头来回都有接送服务。房间空间大，采光好，全新的装修哪都让我满意。厕所还有浴缸，房型也很多，商务的、亲子的、情侣的。1层是餐厅，2层、3层是民宿。靠海吃海，在随心人均不过百就能享用一顿海鲜大餐，明码标价，一点都不担心景区宰客。早餐还是免费提供的，在随心享受随心所欲的度假，心动你就出发吧。